按一个在省城搞家电维修的80后，一天收入多少？爸爸，我捡的手电筒看起来挺有年代感的，我非常好奇它亮灯光是什么样的，你帮我修一修行不行？它不亮。这手电筒，爸爸小时候用过的手电筒呀，这手电筒太老了，这能修亮楼？呀，里边都锈了，这电筒。小时候上学放学能买起一把这手电筒，实在是条件非常不错了。没有电池，咱们装个电池试一试。手电筒不亮，看看灯泡。电池一节1.5，两节几伏电？2.35，咱们看有没有电啊？3.18，有电。咱们换个灯泡试试。冥冥之中注定灯泡在等这个手电筒。啊，亮了，挺好，非常的亮。OK 了，出去玩去吧。谢谢爸爸。43寸的山羊开不了机。主板有问题。就是这一块坏了，对，这块坏了。电源芯片2个滤波器坏了。电视机开了，按键功能也错乱，给客户换上一下。现在能开了机了，指示灯亮，背光也有反应，它还存在个啥故障？用上一会儿自动关机。我串这个电流表，电流有点偏大，有一些小电容漏电，还是拿万用表也不好吃。咱们今天上个行器，测温热成像仪，特迷你，上面也方便携带。弹出的软件出来了，微影热成像。这个电源开关管，它很明显温度高，开关变压器温度特别高，应该30度左右。只是这个电容，这2颗电容有一个电容，咱们先把这个大电容测上一下。还是管点用，就是有点温度，一直过高，很明显不正常。好嘞，电视维修完成。看洗地机，更换个软管。我的902伏这里把它取出来了。防止漏水。在开机中，请导，出局，请放回底座。维修完成，这2天跟洗地机干上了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。但是热不了水，这个指示灯也不亮。壶也坏了，它也坏了。看能修好的话10块。开了。哎，好的，这能生活得了。这要每天你换上10个这裤衩，这赔的没了，10块钱，2个10块钱。网友们给个建议，以后能不能干这活？8块、2块、10块，纯粹是护着放屁的，能生活得了。换一下那个。这个先换掉是吧？你这个先买的粗啊，这个先买的，不好往里穿了还不好。测试机。我的想念很久，那不知什么将令我关注。把它拿上吧。好的，锅咋了？不热，煮是真的。
2度，没反应。它又重启了，看见没？水水不加热嘛。你看这个该修的地方有修过，该换的地方也换过，这就修起来比较不好修啊，但也能修，应该为这个新城市的基础服务车，然后基础服务课就修好了，可以吧？现在就让它好了啊。标准，看有功率了啊！800瓦3.6个电了。哎，你好 ，CD 机，然后读不出那个唱片了。随身 CD 啊，还是组合音响 CD？ 桌子上放的，还是单 CD？ 安桥的，可以修。这么窄这么长的那个啊，对对对 ，TX360的100%能修啊。好嘞，老板，鼠标编码器能不能修？旋转那个啊，着急不着急？不着急。不着急，可以，10天半个月啊。啊？我有配件。有配件晚上给你换，明天取。这种尾插不像那种小收音机啊，每天插把，那个坏的比较多。这个1年用不了2回，这个很少坏。4G 的啊，好了。开了，这就没问题了吗？没问题，走了。4.0、3.9、3.9，没灯，这上面没灯，感觉有灯，其实没灯。对了，看见没？0.1瓦。液晶屏不便宜，这么大个液晶屏。好嘞，时间调一调就行了。剃须刀更换电池，维修主板。一模一样的，3.8好电池，电池更换完毕啊，4.9，它这个电池亏的一点电没有了，而且电池也老化，用了10多年了，更换了一件原装电池，原装原型号，电池是满电，但是摁开机键依然不开机，指示灯没闪烁，经过这个控制管过来没有电，这个驱动管短路了啊，更换一个，管就拆下来了啊。好了，按好了，清洗上一下。亮了啊！电机运行开了，关机。好了，断开了。充电正常，15伏2.6瓦，0.15安电流，缺电的话是5瓦左右。好了，没问题，充电正常，完美修复。来看一个网友寄过来的空气循环扇主板，这个5伏的降压芯片给短路了，装了一个又坏了，后来检测这个电感内部漏电，修的话原厂芯片这个硬丝的话也不好配，这个电源给它改上一下。1.7伏，输出23伏，好了，完美修复。
好了，浇干了，咱们给网友寄过去。迷你电锅维修，有塑料烧焦的糊味儿。这个接触好，这个120的是从哪寄过来的？意思你直接插到220用了，转换头它就转换过来，它就还是220转换了。对呀，你国内用的话，它这个电压翻了1倍，电压太高了，烧的开关接触不好了，电流太大，最起码得500瓦的变压器。好嘞，慢点啊。汽车遥控器换块电池。2032有嘞。应该就是车在外边呢，俩车还在前边呢。完美修复，